因为邻居的一句玩笑话，男子怀疑18岁女儿不是亲生。我带他小孩出来玩嘛，他说，我这种不是我的小孩，他就出来说吧，他喊爸爸爸爸嘛，他说你不要叫他爸爸，他不是你爸爸。他说，视频中的男子叫唐宗义，唐大哥跟妻子有2孩子，其中大女儿已经有18岁。这么多年了，唐大哥突然提出做亲子鉴定，原因在于妻子对他忽然冷淡，就连青春期后的女儿也开始排挤他，让他觉得自己就像个外人。这时唐大哥回想起10年前邻居说的话，他不是你爸爸，无风不起浪啊。10年前并不在意的玩笑话，却在唐大哥心里埋下了根，放到如今他越来越怀疑这句话的真实性，于是就想着拉女儿去做亲子鉴定。记者联系到了唐大哥的妻子彭玲，彭玲对此表示非常委屈，并说这孩子是唐大哥的。你觉得孩子有没有问题呢？我没有问题，一定没有问题。不是，我也90%没问题，90几。为什么是90%几？这孩子是不是你的？你应该是。我肯定很清楚啊。妻子的一番话让整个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为什么彭玲不敢说100%？难道这孩子真的不是唐大哥的吗？这背后究竟有着什么样的故事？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彭玲提出去找当年的邻居当面对质，却没想到人已经搬走了，一个电话都没留下。无功而返的妻子只能同意去做亲子鉴定。彭玲的坦然答应证明他对孩子的身份还是比较自信，可他为何会说90%没有问题呢？对此他是这么解释的：我之前肯定谈过朋友，但是后来就一个。是什么时候断的？是和他在一起多久断？那有1年了。那我就算是90%的概念不是他的啊。那你觉得还是有顾虑还是？我也不了解这个亲子鉴定，反正我也不了解，也没去诚心去了解过。但是我觉得是什么是就是90%几的把握，就是应该已经是100%了。原来彭玲之前也交往过一个男朋友，分手1年多后才认识唐大哥。唐大哥之所以怀疑女儿并非自己亲生的，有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当年他和妻子未婚先孕，2人是奉子成婚，并且因为彭玲的工作性质特殊，种种因素加起来在唐大哥心里产生了影响。这个事情我可能也有点反映这个事情了。那个时候我们是走房剧嘛，走房剧他因为他接触的人也多吧，他那个原来是做保险的吧，你在外面长期跑的话，这个事情那个吧。彭玲对唐大哥的行为很是不满，因为他的怀疑已经影响到女儿的学业，伤害到他了，知道吧？因为我们受的伤害，到底是我其实这个事情是我们之间的事情，你为什么要影响到他呢？他都为了这个事情跟老师请假，老师都打电话给我，要关注他的情绪。事情闹到这个地步，貌似不去做个亲子鉴定已经无法收拾。那么女儿珊珊又是什么态度呢？珊珊表示，当她听到父亲的要求，第一反应是十分惊讶，这并非父亲第一次提起。她没有迟疑，同意了去做亲子鉴定。之所以能坦然接受父亲的要求，她表示自己并非赌气，也不是一时兴起，她从来没有怀疑过自己的身份，实在是多年的沟通不畅，她为了消除父亲的猜忌，避免另起事端，他只能服从。因为我一直都想跟他沟通，我比较想着去沟通，但是每次跟他沟通完之后，他就不说话，就是很内向，做出来什么样就是什么样。是有什么好怀疑的没有？你从来没怀疑。那么最终的结果会是怎么样呢？随后一行人来到了鉴定中心门口，在等待的过程中，父女2人并没有坐到一起，2人距离不到2米，却没有任何交流。父女俩的关系何以走到这个地步？就是积累吧，就是积累。太久了，我妈妈说想中午去培训班跳舞，就是练一下那个形体，因为小时候走路姿势就是有点，好像是有点遗传还是什么，就有点怪。然后我妈妈就想去让我改善一下，然后她就说没有必要花那个钱。珊珊直言走到这一步不是某件事的爆发，而是常年累积的结果。珊珊为了改善形体想去学习舞蹈，而父亲却不支持她的梦想，而且平时的陪伴很少，偶尔一次沟通也是话不投机。而父亲唐大哥觉得女儿的脾气越来越犟，自己说话他也不听，过了青春期越来越难管，这也是唐大哥觉得被女儿排挤的原因，因此父女2人的关系渐渐疏远。等鉴定结果出来，并没有医院直接告知，而是把资料存在了司法部，原因在于双方都有提出意见。妻子彭玲表示，无论鉴定结果如何，自己都会选择离婚。在医院的楼下，彭玲质问丈夫，如果鉴定结果显示女儿是亲生，那么她该如何交代？
又怎样弥补对女儿的伤害？唐大哥表示，如果能证明女儿是亲生，他会给女儿道歉，并尽最大的努力补偿女儿；如果并非亲生，他将会和女儿断绝所有关系。双方达成初步协议后，他们来到了婚姻调解室，在调解员的见证下揭开事情的真相。那么鉴定结果如何？看见没有？这个我们都是没打开的啊，是不是？你看一看，是没打开的，对不对？你看一看，你检查一下，是分成的，看见没有？这是医院里分成过来的。那我现在把它打开了啊，对，这个打开就这个印子，看见没有啊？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是你们不能去的啊。那我们这个结果看一下啊，你看结果，这个就是你的孩子，你看一看吧。那上面说的我的意思了，上面说的就是是的吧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看的是你的孩子，你觉得心里有什么感觉？你看你为了这个是别人的一句话，你参与了这么多年，导致你们夫妻不和。调解员拿出了鉴定报告，证实了唐大哥和珊珊是父女关系。想必唐大哥这一刻非常后悔，已经显得有些语无伦次。好了，我对不起你了，对吧？这个东西我也知道，现在我也知道跟说对不起你，知道？你看一分到了这个结果以后，你看怎么办，对吧？你就是想，你要财产分割也好的，把房子卖掉也好的，随便你，好吧？我愿意，我都愿意，好吧？虽然唐大哥跟妻子道歉，但已经为时已晚，妻子并没有领情，还是坚持决定要离婚。到了此时，这个家庭也算是彻底破碎了。彭玲提出马上去办理离婚手续，双方在一番纠结之后，最终商定女儿由彭玲抚养，儿子由唐大哥抚养，但是都要遵从孩子们的意愿之下进行。唐大哥表示他愿意亲自跟女儿道歉，并私下商议补偿事宜。经过商定，他们决定将市区的房子卖出，收回的资金一人一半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女儿珊珊表示，就算关系不融洽，以后她也会尽到赡养父亲的义务。一纸鉴定让一个维持了20多年的家庭破损了。一个家庭最需要的是沟通和信任，互相猜忌只会让家庭破碎。家人之间最需要的就是坦诚相待。对于这件事你是如何看待呢？欢迎视频下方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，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